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前辈。我们现在来杭州了，来杭州办点事啊，顺便来泡个澡。杭州这种泡澡的好的还挺多的，但是宁波真的一个都没有。我先简单洗了个澡，然后赶紧过来吃饭了。你找的位置也太偏了吧！拿一些什么东西啊？跟上回我们来差不多，拿点生蚝，这个三鱼不好吃。告诉你一个不幸的消息，我刚刚又吐了。每个人凭这个券啊，可以领一只大闸蟹。感觉这里的菜也不是说特别好，这是一些汤、主食。哎，等一下吃点这种小龙虾尾。也就那样，没有那种硬菜了。这些是杂物了。再来搞点水果，吃蓝莓，蓝莓是最划算的。大闸蟹很贵吗？对啊，为什么会限量呢？对啊，又不是什么好大闸蟹是吧？对，我们之前在那种地方吃，无限吃自助餐。而且它这个也不是很便宜啊，就是300多一个人嘛，能待18个小时还是16个小时？16个小时。16个小时。嗯，我们是5点多钟来的嘛，可以吃一餐晚餐，吃一餐夜宵，吃餐早餐。好渴死了，我先来拿点饮料吧。饮料倒是蛮多的。科尔必斯，选哪个呢？啊，今天是战神版前辈啊。刚吐了，什么都吃不下。我就先拿点水果吧。可以。蓝莓、草莓，哎，蓝莓还蛮甜的。我不知道它洗的太干净了，还是说不新鲜了，没有白霜，有可能是热水洗的，甜是蛮甜的。我估计你是昨天那个鹌鹑吃坏了。我昨天晚上就有点肚子难受了。对啊。然后你今天中午在家里是吐了很多吧？然后下午又一次，你今天吐了2次，因为你昨天别的什么都跟我们吃的是一样的，你就鹌鹑你吃了，我们没有吃。你说这么小的大闸蟹，而且还是公的，他还给你限量，还是冷钓的，这没想通啊。这很便宜的这种东西。这个水果我们是去年差不多3、4月份的时候来过一次的，你记得吧？记得。当时好像是300不到吧，现在是310几块钱，价格倒也没差多少。吃的也差不多。杭州有好几家这种洗浴中心。对，我们宁波为什么没有？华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，宁波总是。宁波都很差的。还有杭州有那个曲水兰亭嘛，我们之前是去过了，它供需太少了，但是吃的很棒。它现在涨价了，我们当时去的时候还是很好。我们当时去的时候才600多，现在多少？800多。900多了，那确实夸张。我刚又去拿一点蓝莓。看一下那个菜啊，感觉拿得上台面的就那个生蚝。对，菜不好，但是你价格也确实就300块钱一个人，310块钱一个人，那你想想怎么样？他给你一顿正餐加一个早餐加一个夜宵，然后还有那些洗浴的游乐设施，其实也就这样子的嘛。还有玩的少，要付费。所以洗浴真的还是得去东北，东北多便宜啊！搓澡也便宜啊。对，搓澡也便宜。对，我们当时去那个哈尔滨的那个洗浴中心，刚开业的那个，68块钱，哇，里面好多东西啊，好多玩的。他当时玩那个 PS4，它都免费的，你知道吗？像这里估计玩游戏、来排球，它都收费的。这是什么百香果？黄金百香果。Golden passion fruit。我以前不喜欢吃蓝莓的，我总觉得蓝莓啊，又小又酸又贵。直到有一次去那个曲水兰亭，吃到它那个大颗的宜蓝莓，哇，好好吃啊！就那之后，前辈时不时的就会买那个蓝莓。对，蓝莓就是我要买的水果之一了。又拿了3组。山竹现在是季节吗？也不是啊。可能山竹应该任何时候都是季节吧，那它在热带国。它这里的菜啊很咸，我吃的那个猪皮蘸大骨啊，还有一些别的乱七八糟的都很咸，特别咸。
咸死我了。我本身已经是算口重的一个人了，还是很咸。坏。我不是喜欢吃这个香螺吗？它有那个捞子香螺，我拿了很多，我吃了一个我觉得太咸了，真的太咸了。它是不是泡了很久了？不知道它那个调汁就特别的咸。他就说你们赶紧吃，喝点水，吃饱得了。哦，行啊。我觉得来这种洗浴中心啊，放松放松还是挺好的。我看很多人带着小孩来的。我估计，我们小年糕可能还得再过2年吧。现在太小了，是吧？给你拿了一瓶饮料，我吐了，补充点电解质，喝点椰子汁。杯子还蛮大的，黑红的。这差不多3勾有的吧？它这个游戏机是多少钱1个小时啊？39一个小时。我就问你想不想去东北吧？想去。想不想去沈阳吧？它那个更好玩，有一些户外的游泳的。你说的它的是哪个？沈阳还是哪里？沈阳是吧？有一个很大的洗浴中心嘛，我知道的。有漂流的。现在是晚上10点12分，我们连夜回宁波。我们之前是买的那个16个小时的那种洗浴票嘛，是包含了晚餐、夜宵、早餐的。然后我们是吃了晚餐就出来了，蛮严重的。我们赶紧回宁波看医院。人没力气，然后发冷，然后喝水怎么喝啊？怎么不解渴？我现在买了一个那个电解质。我感觉我认识了你这么久，第一次看你食物中毒的样子。就是那个鹌鹑。还好我没吃。我当时为什么会推荐你吃啊？特色小吃。Sorry， 你别在车里吐啊。够吗？现在是晚上11点45分，到医院了，挂急诊。人啊，肚子好一点了，但是人很昏沉，没力气。饿吗？现在？肚子是好了，有点饿了，有点想吃东西了。叫什么名字啊？好了，现在前辈这个抽血抽完了，有2个单子要拿，一个是1个小时后，一个是2个小时后。我们去车里等吧。想想就想笑。3 days later， 从医院回来之后啊，已经确认是那个食物中毒，就是肠胃炎吧，算是。吃坏东西。肯定是确认是那只炸鹌鹑，因为那几天啊，连续几天饮食，除了那只炸鹌鹑，其实我们2个人吃的东西都是一样的，包括我们的月儿嫂吃的东西也是一样的，就那只炸鹌鹑你吃的，我们没有吃。现在已经在家里休息了3天了，感觉怎么样？肚子不难受了，但是喉咙疼，然后有鼻涕，有点发烧。我感觉你已经有点那种阳了的那种感觉了。对，我也不知道，我问医生，医生说可能会有一点那个上呼吸道感染。就是我认识前辈这么久，我第一次就是看前辈吃坏肚子，然后一直反复吐的。我以前一直觉得你算是一个铁胃嘛，你真的什么都吃不坏。最多就是吃的，以前最多吐了拉了，然后当天就好了，就腹泻一下，然后第2天就好了，是吧？这回真的已经持续3、4天了，再养养吧。现在就是说没有力气，浑身没有力气，肌肉酸疼。现在前辈有点感冒的征兆嘛，也没有让他睡到小年糕那个房间了，就我跟前辈睡一个房间，再养养吧。这一次之后，我肯定瘦很多的。我想人啊，身体真的是革命的本钱啊，还是身体重要比较好。每次你生病的时候，你就会想，哎呀，健康真好。对，还是有一点肉好一点，这样的话干嘛可以抵抗力会好一点是吧？生病可以抵抗一下。